各位田禅师、各位灵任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学习导读，请各位前贤再检查自己麦克风是否都已经关闭，谢谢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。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觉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诳众生，自遭拔舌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，即灭性中水影浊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，表真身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诘根源佛所应，灾业寻之我不能。摩尼珠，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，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虎神清风自高，貌翠刚人不顾。穷士子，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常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利物因机终不逆。三生四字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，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慈忍力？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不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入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众欲
弓刀长坦坦，假扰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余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落，前迎幽邃藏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，不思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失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乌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虽外道心，早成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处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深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语无灵觉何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，体若虚空无涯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抹得。莫实说，说实默。大师门开无庸涉，有人问我解何宗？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。
逆行顺行天莫测，吾早晨经多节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，见法床立中指，明明佛次朝夕事，第一家舍手传灯，28代西天际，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主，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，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痕垢除尽光始现，心法双忘性即真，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甚远悉邪见门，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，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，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，旃檀岭无杂树，欲觅生成狮子住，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，狮子重水厚，3岁便能大道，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，圆顿教莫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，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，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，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轮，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纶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，种姓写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，二圣精进莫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亦愚痴亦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解，直指惟越往施功，根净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在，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挫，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敛终不坏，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，狮子吼无畏说，身兼懵懂顽皮大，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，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解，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，世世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，本骨碎身为足筹，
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唐老能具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吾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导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
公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王佩仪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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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灵任，各位副灵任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后学今天学习导读到这边，大家晚安。谢谢佩仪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灵任以及各位前贤大德一起诵经护持，谢谢。晚安。谢谢。简经理晚安，李讲师晚安。晚安，新年快乐。黄灵任，神灵任晚安。新年快乐。明天见。简经理晚安。所以什么都不怕。经理晚安。拜拜。前贤们大家晚安。谢谢灵任。感恩慈悲。前贤们晚安，感恩护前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灵任，各位护灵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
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护领任晚安。前贤晚安。护领任晚安哦。晚安晚安。